时候就知道说，你的刀法工具，其实做起来并不是那么简单，尤其是说组合起来要看起来赏心悦目的话，就是那个 size 跟你的干净度，好，看起来很基本的东西，你在组合、你在做的过程，你会感觉得到它的看起来美美的东西，你就是要那个手工就是要特别去注意到。好，那早上那3个菜。你可以去衍生很多的东西都可以用，一样的做法，一样这种 style 的话，你可以去演变很多。好，那这是冷的部分。那我们下午呢要做的是3个热的咖喱比，一样是小吃。好，那热的小吃当然热的有时候就是我们用一个小汤匙啦，或是说用叉子啦，让客人直接去拿。好，我们今天下午呢会做一个。蒜苗配干贝，蒜苗我们的蒜粒还会不会有？蒜叶的部分会不会有？蒜叶啊，应该没有哦。OK， 那蒜苗的话，我们的蒜苗。本来蒜叶绿色部分是可以切细丝，油炸来做上面的装饰。那如果没有的话呢，葱我们就把早上那个葱拿来做装饰好了。好，那蒜苗的话，我们切就像早上切葱丝斜切就好了。好。早上有很多组的同学都说奇怪，它切起来为什么会出水，感觉烂烂的、脏脏的。好，那我跟很多同学讲过，我们在切东西的时候是要用推的，哦，刀子是用推或拉，这样东西切出来才会漂亮。那你再利的刀子的话，你拿来这样手上这样砍，没有这样推的话，基本上它对东西它是切不断的。所以你的刀子再利，如果说只有这样用压的，上下压的，压出来的感觉，那个不管你是切葱头也好，切蒜头也好，切青菜也好，它的蔬菜都会出水。好，那切鱼啊、肉啊这些都会烂掉，基本上它就不会那么美丽。好，那我们既然没有蒜粒的话，我们一样用葱粒的部分，切法跟早上一样哦。一样来做一个装饰的东西就可以了，还是说你今天下午你可以，如果有辣椒，还会不会有辣椒？有没有半条辣椒给我就好？我们有辣椒，还有剩的辣椒半条给我。啊，你看我这样在切的话是一样都是推拉拉的，并不是说直接压的哈，直接压的它很容易出水。这个是等一下要给我们那个干贝做装饰用，啊，干贝装饰本来是要用蒜苗的绿色部分炸一炸会很好看。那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用早上的葱丝，然后等一下我加一点辣椒丝给大家看，有吗？有，很好。好，谢谢。蒜叶没有没关系。辣椒丝我们要切辣椒丝的话呢，这个是要装饰的，所以跟早上的切法一样，但是我们把它剖开之后，里面的肉削一点掉，这样的话你泡水起来，它会卷缩起来会更漂亮。好，等于是我们把辣椒的肉把它劈掉，我要的是那个皮来做装饰就好。一样切细丝。这个就是说，东西死的，人是活的，没有，我们就来变。
是丝有多长说会比较好看？丝一条辣椒，你就大概切成2段，一开二之后再来切直丝，就差不多这样的长度，差不多这样的长度，这样的长度，我们把肉取掉一点肉，只有剩下辣椒皮的时候，这样的长度我们泡冰水，它会卷起来，它卷起来之后呢，就会跟葱是一体的，不是说葱丝是葱丝，辣椒丝是辣椒丝，好。我们再来加一点白色的，让它3个颜色都有。啊，那没有蒜丝，我们就用3个颜色来代替蒜丝。帮我加一点冰块，水少一点，加一点冰块，谢谢。自己需要麦吗？好，不需要麦，等一下湿身怎么办？湿身给你们就麻烦了。OK， 那这个是要干贝。那干贝本身呢，我们的海产干贝本身它就会有味道，它就会有一点海的咸味，所以我们干贝不用做什么腌制的动作。哦，等一下要用的时候，我们把干贝用餐巾纸稍微吸干，热锅热油来煎上色就可以了，用不粘锅煎上色就可以了。好，这个是我们的一个干贝的蔬菜。好，先等一下。那我们本来是要做茴香烩海鲜的一个虾子，那我们没有茴香没关系，我们还有9层塔早上都有嘛哈，只有用小叶的，大叶的都还在嘛。好，我们来把9层塔用掉。9层塔用掉的时候，我们等要撒上去的时候再来切。但是我们把叶子可以拔一些起来，等一下要来做寿司用的，漂亮一点的叶子留下来，等一下我们切丝来做装饰用，因为没有茴香，我们来用9层塔。那这些骨头跟这些比较差的，呢，我们要连同我们的红葱头，等一下要做白酒寿司用的。红葱头的话，干葱的话，我们直接切片就可以了。这个片就不一定大小，不用说很规矩的切片，就是大概你把它切成切片，等一下炒比较容易出味道，比较容易香，这样就 OK 了。好，这个是。我们要炒寿司的，炒寿司我们切片。另外我们要炒海鲜，等一下炒虾子的，做肉骨的。炒虾子的话，我们干葱就要切碎。当你在切蒜头碎、干葱碎这一些切碎的时候，可以的话就是一次到位最好。一次到位它的出水力会比较少，就不会说。出水那么多，整个都烂烂的。当然，比较粗的地方一样，稍微把它剁一下。剁的越少呢，你的食材味道原味会保留的越完整。好，这个是等一下我们要来炒海鲜用的。等一下海鲜，我们的虾子切小丁，干贝可以拿1颗出来，加在4颗 ，OK， 拿2颗出来切在那个虾子那边，好 ，OK， 那这个是虾子的部分。虾子的部分我们有一个寿司，有一个要炒海鲜的软骨。那等一下我一样会去拿一个铁壳，我们来炸一个馄饨皮，当做我们的海鲜盒。因为我们没有塔壳，如果有塔壳的话，还是有酥盒的话，我们可以装在酥盒里面会更好。那没有，我们今天自己做，用馄饨皮。
上下夹着下去炸，炸起来做一个杯子的形状，来做一个海鲜的裸露。那酥盒是什么？酥盒，酥盒就是用酥皮做的一个盒子，叫酥盒。很简单的解释，酥皮，对，酥皮跟派皮不一样在哪里？有没有人知道？对，酥皮就是类似说像我们的牛角可颂，它是一层一层，包含油，包含那些，烤起来是好像千层酥，它的皮是比较酥的，比较松的，好，然后派皮的话，它是比较扎实的。那如果是用派皮的话，是甜派皮吗？咸派皮，有咸派皮。对，有咸派皮，所以说我们没有派皮，所以我们用馄饨来做，没有咸派可了。好，那我现在切的呢，姜末这个要切姜末，姜末等一下是要给我们的馄饨里面的内馅的哦。姜末跟蒜头，我们这样一杯的话呢，你就大概一个小汤，茴香来了。好，这些够了，这些已经够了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就可以做茴香寿司了。小陈塔的话就可以拿来另外用途了。姜末哦，姜末跟大蒜末，我们要来拌我们的炸馄饨的内馅。炸馄饨，我们今天的炸馄饨呢，以最基本的调味，但是等一下你们自己吃起来的时候，觉得说，哎，这样的味道，你在包水饺也可以用类似这样的味道就好。很基本的调味，但是它吃起来就是很够味道。完了大蒜我们这些肉的话，大约2颗就够了。对，现在是要炸馄饨的内馅哈，因为我不用说做一道菜，等一下海鲜，等一下蔬菜，等一下换来换去，那我们就蔬菜砧板一次把蔬菜搞定，海鲜砧板海鲜搞定，好，让你们有去习惯。我之前在这边上，我都是一个砧板头到尾，但是我想一想，这样会误导你们，到时候你们说，哎，谁教的？老师讲的。是哈、哦，所以这样不好，让你们习惯说什么砧板要做什么东西，这样对你们的考试概念各方面都会比较好。你们如果说是已经到了学习中的话，哦，我就会以一个砧板，然后让你们去做。但是你们现在刚开始，这样的话会搞混掉，不行。可是红葱头跟蒜头使用上最大的差异。红葱头跟蒜头使用上最大的差异，我不懂你问的点。味道当然是不一样。红葱头比较像洋葱，哦，更香诶。蒜头它的味道比较重，是来怎么讲？压我们比如说压肉味啦，压海鲜啦那个味道。红葱头它是一个提香的作用，对。有地有茴香，我们用茴香。茴香的话，我们一样把漂亮的部分摘一点起来，放在冰水里面，稍微让它活动一下。然后梗的部分，我们要拿来，梗跟比较差一点的部分，我们拿来炒寿司。我们今天是做一个白酒寿司。那这个白酒寿司呢，如果说你们白酒寿司做得好，你在炒意大利面的时候，白酱可以这样的炒法，以这样的炒法，白酒寿司的炒法来做意大利面的白酱，很正点。
好，吃起来它就会是甜的，它不会是酸的。好，这样的话，我们的蔬菜基本上搞定。老师，您茴香一部分做那个白酱，那一部分做什么？一部分装饰。好，茴香的话，我们的梗啊，我们的比较不好的这个叶子，等一下我们在炒寿司的时候加进去寿司里面熬，有那个茴香的味道，因为我们寿司要再过滤。那上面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切一些茴香碎，再加一朵的茴香来做装饰。好，好，虾子的话，我们把虾子去头去尾，只要切小丁就好了。当然，这个虾子的壳你们可以集中起来，然后做一个虾味的海鲜汤都 OK。老师要去肠泥吗？要。好，虾子去肠泥这是一定要的，先去壳去尾啊。我在讲过程，如果说有问题，不管什么样的问题，像这种问题都可以直接发问，没关系，最好问答我，最好问答我，我不知道的，我回家帮你们查资料都没问题。好，也可以问答我的话，表示说你们有用心在听，有想要知道更多。老师，那个虾怎么挑才知道新不新鲜？虾不要红壳，不要黑头，就是新鲜的。不要黑口。好，那我们的虾呢？因为我们是要做海鲜，烩海鲜，我们就直接把它对开，肠子先把它挑掉。啊，今天如果是用小酒会的话，就是用牙签把肠泥挑出来。好，那因为我们等一下切丁的，所以直接把它切开就好了。可是你这样子切肠泥就会掉了，这样切还是说已经挑掉了？不是啊？这样切的话，你肠泥看得到啊，你就要挑出来啊。哦，你对开，很明显的肠泥在这里有没有？这样看到没有？哦，肠泥就把它挑出来，这样是完全挑掉。那我们用牙签挑的话，有可能它还有一部分，可能一条你只有挑出1/3条，其他的或许还留在里面。我是挑肠泥啊，除了纯粹好看之外，还有其他就是它会腥啊，就是会比较不好吃。它就是肠泥，就是沙，它就是有沙在。那有沙在的话，你一个东西很好吃的东西吃到牙齿那种不舒服的感觉，感觉说，那你这个东西根本没有用心在做。好，就是会有沙，我们直接切丁就好了。虾子切丁，当然这个海鲜的话，哦，烩海鲜，基本上我们是今天用的是虾子。那如果说你喜欢一些比较高档的海鲜，也可以，都可以拿来这样的做法。像鱼肉的话，鱼肉你要选鱼肉，哦，比如说鳕鱼、鲑鱼这种不适合，为什么？因为它一烩它就散了。然后你可以选那种鲶鱼肉啦，还是那种比较肉质本身比较硬一点的，你煮你滚的时候它不会散掉的那种鱼肉才可以。好，其实这一种的，你用我们的 mussel 淡菜，啊，淡菜切小丁也可以，蛤蜊肉也可以，啊，这种海鲜比较合适。你说用鱼的话，要选鱼种，而且鱼肉它比较容易碎掉，比较不合适。啊，我们选一个花枝那些都可以。花枝那些可以，花枝一样切小丁，那些都可以，花枝透抽那些都可以。那我们今天有6颗，我先拿2颗来夹着用。
哦，一样的，一样是切小丁。好，好，那这个是等一下我们的海鲜酥盒，烩海鲜要用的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呢，三道菜的话，我们现在来拌，先把我们那个猪肉馅大一点的。刚有同学说肛门，开玩笑，不用那么大，这么大有没有小一条？好像就这个 size， 就这个 size 比较合适，要不然就拍拍。好吧，那就用这个，没关系。我们用钢盆呢，把刚刚我们猪脚肉，猪脚肉先放进来。大家都知道，猪肉如果说直接这样下去煮，是不是会有色很残，然后硬硬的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刚刚切的姜、蒜直接进来。然后呢，胡椒盐，现在人要求比较健康哦，不用吃太咸。胡椒盐，因为我们旁边可以再附蘸酱，所以你不用加太咸。然后虽然是西式的，我们用米酒比较对味，米酒大概1汤匙左右。香油哦，大概才刚刚米酒1汤匙，香油就大概半个汤匙就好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刚刚有1杯的肉，我们差不多用三分之一杯，差不多这样就是1/4啊，1/4的水。把它一起加进来，这样就很多水哈，很多水，我们慢慢的，我们把这些水分呢，直接要打到肉里面进去。这样的话，等一下我们炸起来的馄饨呢，是 juicy 的哦，它的肉它是不会说结成一团很干的，啊，但是你在拌的时候，水可以不用这么多。老师，那个馄饨的绞肉的那个，就是油花跟瘦肉部分比大概多少比较好？大概3比1，3个瘦肉一个油那种比例，吃起来的口感就很好。有时候我们会有用剩的蛋白可以加进去。蛋白可以，如果你要加蛋白的话，你就不要加这么多水。所以老师水一定要加。加水目的在于让它不要那么干。那你如果是换成蛋白的话，它是比如说我们在做滑肉啦，在做肉的时候，它蛋白在里面，它是会滑嫩，哦，那个口感是不一样。但是你蛋白多的时候，如果说你没有完全吃进去，蒸起来就会有白的红的，那种感觉是不一样。那水如果加换成高汤的，水加高汤 OK 啊。如果你有高汤，我们有高汤，可以加高汤 OK， 它会更有味道。老师，那如果水混橄榄油可以？哦，那水跟油那差太多了。橄榄油它进去的话，你吃起来的油跟
油跟水的比例，它是轻重它差太多，它没办法完全吃进去肉里面。当你炸出来的时候，那个油又跑出来了，肉还是肉，油还是油，它没有办法像你拌水那种融合在肉里面。老师，那个高汤如果一定要加鸡高汤，还是说像鱼你要高汤你要拌什么？你要拌什么肉？你有什么高汤都可以用。都可以，就不一定要鱼是海鲜，然后或者是肉要配鸡。当然没有关系。当然，如果说你有准备这样的东西是最好，它会加分的效果。比如说我今天做一个海鲜的，那我是用海鲜高汤，它的海鲜味会更浓，更鲜甜。那我今天是做一个猪肉的，我用一个鸡高汤，基本上是 OK 的。比较搭的。比较搭的。你如果说用一个猪肉的，用一个牛高汤的话，它的味道可能会被牛高汤抢走，因为牛高汤的味道会太强。老师，那刚才那个烩海鲜，我们就可以用那个虾壳做汤的。烩海鲜虾壳做汤，我们那个虾壳是要来炒一炒，做一个海鲜汤，或是做一个 sauce。好，那如果说你今天不要用白酒 sauce， 你用那一些刚刚剩下的虾壳，加一些蔬菜，加一些番茄 paste， 好，加一些香料，炒一炒，做一个 sauce 也是 OK 的，那个是不一样的口感。老师，请问是不是多加水就是变成汤包啊？汤包的馅。类似，但是汤包人家有汤包的内幕，不是那么简单。不可数。是啊。老师，为什么你要这样甩？啊？为什么要加水？这样甩。哦，这样甩哦，这样甩就是让肉完全吃进去水分，好，让它会有那种类似你做汉堡的话，你如果有这样甩的话，它的松软度就不会说很扎实的连在一起。可以加一些太白粉。可以加一些太白粉，太白粉可以加，但是加起来口感会不一样。太白粉加进来的话，口感会不一样。面粉一样的意思，不管你加太白粉加面粉，意思是一样的。它吃起来的话就会变成有粉的味道，就不会有那种原汁原味的肉味。你像这样等一下炸起来的话，吃起来它肉不会太干，而且它不会有粉的感觉。这是我们自己如果说在家里要包要做怎样的话，可以这样的做法。我是说，如果我要做水饺馅的话，也建议甩锅吗？我也建议甩锅。水饺馅的话，你如果甩过的话，你煮起来的水饺不会说皮。一般我们在吃的话，经常会吃到说皮，然后肉是整球的。那如果你照这样做法，煮起来的话，它是整个有一点汤汁，然后肉是比较松软的，不会说这么扎实。它又不是像贡丸那一种扎实。不会 get 贵。不会 get 贵体。老师，那我问你哦，那如果是意式肉丸子呢？意式肉丸子它的做法可以不用甩，对不对？也是要甩。也是要甩。意式肉丸子加的东西不一样，但是你一样把它甩过的话，它的等于是让它出点筋，出筋的时候你煮起来的肉会比较好一点，比较会有弹性一点，不会说你没有甩过一个，如果说没有这样加的话，就是很硬整团的。那如果说你甩没有把这些汁甩进去的时候，就是散了。这里面有加面包粉，还需要吗？有加面包粉就是类似那个汉堡的做法。它面包粉的目的就是说再让它结成一团。那你如果甩的话，让它肉有点出筋的话，就基本上就不用加到面包粉。可是甩它没办法甩成像贡丸那种甩成贡丸那种 Q 度，它是要整个用桨下去打，它是要一直打到它真的是出筋，
肉、鱼、海鲜、奶油这一些都可以出精。那奶油、肉一样的，你像花枝丸也是啊，你就是一直打，下面隔冰加热，一直打到它出精，它才会有那种 Q 度。所以我用果汁机这样一直给它打一下。哎，果汁机还不行，还不行。为什么？因为果汁机你会把它的组织全部切断。哦，它是组织全部切断。一个就是慕斯机，专门在打慕斯的慕斯机，它是类似果汁机的原理，但它并不是说像果汁机那种把所有的筋性什么都切断。打蛋器。对，一个就是用我们的打蛋，不是打蛋机，就是说我们的打蛋糕那个机器有没有？用桨的。扁的那一只下去打，把肉打出筋，而且它的筋性、它的筋丝还在，它不是说用果汁机一直切断那种感觉，这样聊。所以那种 Q 度就是要用那种去打，才打出来，不是要额外加东西的。那个是硬打出来的话，口感会最好。老师，那食神里面那个贡丸，像乒乓球，像乒乓球有可能。有可能你可以，太大了吧，东西都这么少。我先拿一个最小的，撒尿牛丸。老师，我知道一个秘方是说把那个丸子啊，再加鱼浆也可以打出乖乖那个哦，因为有老高蛋白的秘方是用烧的，还有鱼浆。一般来讲，打丸子都是你像海鲜丸，它都有加鱼浆下去打。鱼浆是哪里来的？鱼浆也是鱼肉打成浆的啊。它是用馄饨，它是包馄饨，它用那个肉跟鱼浆混在一起才会变端端。哦。你说馄饨。也是鱼浆嘛，那是端在鱼浆打出来。端在鱼浆。那我们这个肉，刚刚是手打而已。今天如果肉你一样是这样打的话，一样是会有那个效果。我们甩的部分那个力道是要大小会有差吗？没有差，你只要把水甩进去，吃进去 ，OK。那怎么判断已经甩好？怎么判断？刚刚不是本来一锅都是水跟肉，那你把它甩一甩变成是湿的肉。够够哎。哎，湿的肉，它并不是说水跟肉都是分开的，这样就 OK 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先来做我们的白酒 sauce。比较麻烦的，我们先做。那边有没有玉桂叶？2片给我。我们的芝士 butter 有没有？OK， 炒东西的时候呢，炒寿司的时候呢，我的习惯我会用一半一半，用一半橄榄油，一半奶油。为什么？要健康。好，就颜色不会褐化。对，因为你用纯奶油的话是很香，但是你的火很难去控制，一个不小心 butter 就黑掉了，东西就焦掉了。所以你用一半一半的话，你用一半的橄榄油可以来防止它那么快就焦掉，然后 butter 下去它也会有香味。好，我们把香叶跟刚刚的干葱先把它炒香，小火炒香。我没有说蒜末哦，刚刚有听到蒜末哦。不知道现场先马上问哦，像早上在做的时候，发现说，哎，奇怪，你们在做的跟我在这边跟你们讲的都不是很类似，都不是很相像哦。一定要加奶油，如果不加奶油，不加奶油就没有那个香气啊。加鲜奶油，鲜奶油一定要的啊，因为你白酒寿司等一下一定要加鲜奶油。好，白酒的话，我们今天不是很多的话，就大概3个汤匙。
那个鲜奶油有没有？有。老师，那你现在里面放的是红姜片、红葱片跟那个月桂叶。红葱片、月桂叶炒香，用奶油、橄榄油炒香之后，白酒下。那下白酒的时候，你白酒至少要浓缩到剩下它的1/3。哦，剩下它的1/3。比如说你是下了3个汤匙，那你就把它浓缩到剩下差不多1个汤匙的量。因为你浓缩到剩下1个汤匙的量的时候，它的白酒酸的那个单宁酸它会挥发掉，剩下一个白酒的甜味，跟我们刚刚干葱炒出来的香气而已。这样我们再加鲜奶油下去，做起来的 sauce 它才不会是酸的。记住，你的白酒如果浓缩不够，你的鲜奶油下去马上分离。鲜奶油怕酸，酸下去的话马上分离，所以记得你在做的时候一定要白酒要浓缩到够，浓缩到够的时候，鲜奶油进来，它才有办法完全粉的。那鲜奶油的话，我们的鲜奶油跟刚刚的白酒的比率，差不多2比1就可以。1份的白酒，2份的鲜奶油，浓缩之后一样，再浓缩，然后再1/2的那个鸡汤。所以呢，我们要加6次鲜奶油。如果用褐化奶油做，不会看起来好。褐化奶油做起来颜色就会不是白色的，我们要做的是白酒寿。你要褐化奶油，你可以做红酒寿，做 brandy 的 ，OK， 它的香气会有。奶油2，老师，奶油2，白酒1比例。白酒1，鲜奶油2。那2是浓缩后的。可是老师那个黑板写鲜奶油200，白酒200。对啊，浓缩之后。浓缩之后的1比2。比如说我现在浓缩到剩下差不多1汤匙，好，然后我们就差不多。2汤匙的白酒，那个鲜奶油，有没有瓢子？鸡汤呢，就差不多1就好了。对，就说到一大匙量，之后再加1/2的什么？鸡汤。不是，刚刚鲜奶油的1/2，不是这一支的1/2。1匙的。对。你看现在这个样子浓缩起来，它是完全混合的，它并没有分离哦。那如果说你们浓缩不够，进来的时候，它很容易就分离。分离的状况还有一个就是你在炒我们的干葱、玉桂叶的时候，你的油太多，你白酒不够，浓缩到后来白酒都没有，剩下油，鲜奶油进来还是开花。比例上是有很多，对不对？比例上油没有很多，油只是你不要让它粘锅，把这些食材炒香就 OK 了。香是很浓郁的，而且没有分离的。那不用加面粉。不用加面粉，加面粉是餐厅的，加面粉就是刚刚我们在讲的，这个就是讨假包。加面粉加太白粉勾芡的，这个就是说。为了节省成本，为了节省时间，会做这样的动作。好，那我们这个直接炒起来，你看，我完全都没有加那一些面粉啊、太白粉，它有没有浓稠？有，很浓稠。那个沙律可以给我，铁碗。3个没有加调味料。有 SP 加了 ，SP 这时候不要加太重哦。刚刚要起锅啊，都是要起锅的时候再加。起锅
漏掉了。一直跟你们讲白酒漏掉了茴香，因为茴香现在已经有了。没关系。现在加没关系。对对对。好，我们现在没有，既然没有加进去，等一下我们就切一些茴香碎，在炒的时候把它拌进去就好。可是那如果要加的话，刚刚是在哪一个步骤加？刚刚在加的时候，就是我们白酒在浓缩的时候，茴香就要丢进来，丢进来让它去煮那个味道，跟着白酒，跟着你的鲜奶油一起来滚，一起来浓缩，要它的味道。那现在的话，我们直接把它切碎，加到白酒寿司里面来就好。同学看一下啊，白酒寿司做起来的话，应该就是这个样子哦，是光滑的，它没有分离。大家看一下，漂亮哦。哦，它并没有说分开的感觉哦。如果说刚刚茴香先下去的话，是整只下去炒，把它滤掉。对。刚刚如果说我们整只的茴香要下去熬味道的时候，就是把干葱、香叶炒香，白酒进来的时候，那时候你就茴香就可以丢进来，直接一起对。干茴香跟一般的那个新鲜的茴香，它的差异。干茴香跟新鲜的茴香差异，就是新鲜的茴香当然它是比较香，而且它颜色会比较漂亮。哎，那干茴香的话也会有味道，可是它的那种香味没有新鲜来得好。所以说我们要取有一些有颜色的，我们就会用新鲜的茴香。对。然后一般熬汤的比较在像高汤类说用干茴香。其实香料的话，有新鲜的，大家都要用新鲜的；有新鲜的以新鲜的为主，没有新鲜的话，你可以用干的来代替新鲜的。一样的，干葱进来的时候特别注意哦，因为我们这个干葱是切碎的。那切碎的时候呢，这时候你的火要特别注意，火太大的话，可能你炒个2下，里面都是小蚂蚁。为什么？因为烧焦了，都是小蚂蚁。老师现在做的是什么？那我们现在要炒海鲜嘛。干葱炒香，海鲜切丁的海鲜进来的时候呢，先把它炒熟。就很香了哈，因为我们刚刚的白酒寿司有味道了，然后虾子本身、干贝本身它都有味道了，所以我们刚刚的寿司、白酒寿司把它加进来。哎，不用，等一下我要放这边。好，我们这样海鲜呢就会好了。那等一下我们要放在我们的酥盒里面。要放一个油锅，放一个豆豉油锅。油锅。对。
那我们接下来准备我们干贝的东西。干贝我们是会蒜苗嘛。蒜苗呢，我们刚刚切的呢，不用让它锅子太热，没关系。下来先把它炒软。炒软之后呢，我们西餐的呢是要吃它的口感不是像我们中餐说要炒的清脆，吃它的清脆的口感，所以我们用一点鸡汤，鸡汤刚好腌过蒜苗就好了。然后用小火让它慢慢焖，把蒜苗焖熟焖烂。那这边的话，干贝一点点就好了哈。干贝它本身会有味道，所以我们下盐巴、胡椒的时候不要下太重。那我们把干贝两面煎上色。那你锅子要够热锅子不够热的话，可能煎到变成瑶柱。变成我们在包肉粽的瑶柱的时候，干贝它都还没办法上色。菜这不会外面焦里面菜这会不会造成外面焦里面？干贝就是要让它外面焦焦的，但是里面还不是很熟。因为你全部熟的话，它就是有一个跟口香糖一样，会硬掉。好，我们干贝大概煎7分熟就好。怎么看它7分熟？你就两边煎差不多，它会缩水，缩到差不多这样的差不多1/3。说到剩1/3还是说1/3？说1/3。干贝呢，要煎到上色不容易，因为它的蛋白质你煎的时候它会跑出来，所以用我们不粘锅来煎的话会比较好一点。下锅的时候尽量不要去动它，让它先上色，我们再来拌它。如果沾面粉的话，它比较好，比较不会收口。像这样一面上色，然后另外一面再煎上色，就差不多了哦。这样就 OK 了哦。
烤会蒜苗的话呢，我们就让它小火慢慢的烩，烩的差不多，我们再来加奶油，让它的亮度跟香气，然后再胡椒盐调点味，就 OK 了。然后一碗水。馄饨，我们包西式的馄饨包哦。当然，馄饨皮旁边抹个水，三角形对折。折三角形的时候，你把口先把它封好。封好的时候，我们把肉呢往上顶，然后两个角往前拉，在前面打个交叉。好，然后这边再把它连起来就好。西式的馄饨包啊。三角形把它连起来，然后呢，肉往上顶，两个角往前拉，这样的话它才会胖胖的哦。然后往前拉，在前面交叉 ，OK。